台中中隆钢铁传出了公安意外，在昨天下午3点左右，厂区进行吊挂发电机的作业，不料吊车的吊臂突然从中间折弯，导致55公吨的发电机直接掉落，吊臂也重重的砸在这个厂房的屋顶，还好没有人员伤亡。目前吊车被废止了合格证，得等到修复之后重新申请检验合格通过，才能够再使用。500吨吊车吊臂弯腰，从中间对折，直接重砸在厂房屋顶。28号下午3点左右，台中中隆钢铁传出公安意外，从事吊挂发电机作业时，吊臂折弯，压到屋顶的气房。那没有人员伤亡，还好吊臂没砸到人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根据了解，发电机大约55公吨，至于吊臂折弯原因，目前还在调查当中。500吨的吊车来吊50吨左右的一个发电机，应该是很好吊的，怎么吊到他们自己的那个吊杆都折掉了？我们内部也还在调查。先废止该起重机的检查合格证。请他重新申请检查才可以使用。今年1月底，劳动部次长才率队到中隆钢铁进行春安突击劳动检查，当时抓到3项缺失：高楼没有上锁，楼梯间未设扶手，施工架平台也没有做好防护，才被开罚30万。如今再传公安意外，要是再有疏失，也会依法开罚。记者潘信、刘奇宇台中报道。